瞅见你们这样，那才叫心疼呢。我没爹没娘。喝着啊，哎，好，喝着，哎，好，给您，哎，来，哎，喝着啊，哎，老板，给这儿来点半空哎，哎，这你看，哎，这边喝着，好嘞，给您晚上了啊，伙计，伙计，再跟咱爷们儿来上半斤，来半斤。哎，哎呦，大侄子，您今儿这是？来喝点酒，干上。哎，我说老弟啊，肚子空着不扛酒啊，别喝了啊，有俩钱儿啊，不如去买点嚼乎啊。四爷，您这大酒缸，他才有良心呐！买嚼乎，吃了上顿，没下顿。我有了这口酒，喝了它，饿也不愁，睡觉浑浑乎乎的。哎，什么愁事都没有了。哎，那也得注意身子啊！别拿我这儿当上门槛儿，想不用绳子活吊死啊！不会的。得了，装满啊！爷们儿，不行，咱就再来两杯。行了，四爷，行了，这就行了。喝完了，您走人。啊，这次我先说，这合适吗？该是您的呀。哎，家里还有嘴等你棒子面呢，别净自个儿痛快啊！哎，喝。四爷，哎，行了，四爷。哎呦，胡姑娘，我这儿可不招孙子。嘿，四爷，您看您把我说成什么人了？您知道，我这人呐是不惹情不怕横，专找不要命的。是啊，带着孩子把酒缸，这就够不要命的了啊！哎，四爷呀，求您把后面剩下的拿出来点儿，孩子们饿的连点儿人样都没有了。嗯。不行啊，你够了吧？胡姑娘，有道是救急呀，那可不救穷啊！要照你这么干，我那抱着脑袋给人家剃头的兄弟，不得累死啊！啊！哟，四爷，您还心疼上我那口子了？实话跟您说吧，他呢剃脑袋挣钱，我呢
替刺儿头白得，我们俩呀，一个被窝里睡觉，两个兜里掏钱。得，虎姑娘，就说这儿啊，伙计，哎，来了。把这些孩子全带到后边去。哎，来，跟我来啊！哎，来这边来。四爷，您忙着。好，谢了啊。看这啊。哎呦，虎姑娘，这连个座儿都没有，您这地方您也来啊？您要是觉着趴着不得劲儿喝，我这儿倒有个能坐个地儿。是吗？就怕您抹不开这面子。哎呦！虎姑娘，饶命！拿酒来！饶命啊！好！虎姑娘，饶了我吧！饶！今儿我非让你喝个够！虎姑娘，这要出人命的，您会把他灌死的，给您抓不行吗？您呐，把椅子拿走，坐死他，正好臭快地儿。我说别介，虎姑娘，您冲着我的面还不行吗？那不行，他要想起来呀，就得乖乖的叫我三声娘。哎，对，叫娘，我的亲